学习向神来做感恩，阿们。今天祷告向神感谢，其实话也不用太多哦。然后我们就一个简单的感谢。啊，你在这当中里面，你经历到神是怎么样的这个神？如果你觉得说，哎呀，在我的环境当中里面，我发现上帝他是个避难所，我有个依靠的这个地方，你就在那里大胆的称颂主说：主啊，你真是我的避难所。在我面临危难的这个时候，你做我的遮盖，你做我的保护，我要赞美你，我要称颂你，可不可以啊？就是短短几句话。感谢主，当你在极度软弱的这个时候，你发觉到神的爱进入到你的这个心，以至于你从那个地方重新得力，重新刚强起来。那我们就在主面前感恩，说主啊，我谢谢你，你做了我的安慰，你做我的这个鼓励，以及让我在极其软弱。当我在极度痛苦的这个时候，你进入到我的这个心，以致我里面得到了满足，我得胜，我得自由。我谢谢你，我赞美你，感谢赞美神。我觉得说我们基督徒要学习在平时生活当中里面向神来做一个感谢。我相信弟兄姐妹，我们的里面会不断被提升，我们要成为一个感恩的基督徒。哈利路亚！你告诉你旁边的，要做一个感恩的基督徒来。好，今天是什么日子啊？中秋节。感谢主哈，是中秋节，当然也是主的日子啊，所以我们很多的弟兄姐妹好像不在我们当中，我已经闻到那个烤肉的味道了。是好的啊，感谢主呢。我觉得说，如果是因为家里人还有一些还没有蒙恩得救的，我们借着这个机会容积家人，建立那个关系，这其实也是非常好的这个事。不过，我是要鼓励弟兄姐妹，先把主的日子摆在前面。哇，感谢主，这个选择是很重要。那我们先来聚会，然后下午再去烤肉。我想那个烤肉那个肉的味道一定会比没有聚会的人的那个肉一定会不一样。感谢赞美神，你们已经预备好烤肉的东西了吧？没有，还没有。如果你家已经预备好了，控制一下传道。我还有紧张。求主上帝能够来施恩，感谢赞美神。所以我们应该要把主的日子献给我们的这个主。所以主日是我们基督徒欢庆的这个日子，因为我们的主在这个时刻里面从死里复活，阿们。所以世界的这个是我们先摆在一边，我们先来到主神面前来去就近我们的这个神。感谢赞美神。当我们先高举我们主的这个时候，我们先重视神的这个时刻，神的日子的这个时候，上帝必然要顾念我们，重视我们，看顾我们，而且上帝要赐福于我们。所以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求主今天来施恩，帮我们每个基督徒都能够成为一个守主日的百姓。阿们。阿们。好，那本来我今天这个早上，我昨天晚上我预备了将近4个小时左右的这个时间。那我在前面有很大的这个感动，那个感动就是讲到行在神旨意的这个教会。我一直在思考这一件事，然后神的话一直在我的里面。感谢真妹子，我说主啊，真的我们一定的教会要行在神旨意这个教会，这样的教会才能够真的是合乎神心意这个教会。所以，我们今天我们看到很多教会都在高抬着教会的名称、会堂或教会的整个事工，然后我们在那里比较我教会建立了多少，国内国外，有没有啊？然后我们高抬着什么呢？名牧师，追随着名牧师，但是在教会当中里面，主的名却是落到次等的，甚至次等。所以神的名并不是一个最主要的在教会里面，可悲不可悲啊？这样我们今天求主上帝神说上帝把这样的一个话放在我里头，说主啊，真的教会今天要好好悔改，一定要好好悔改。如果今天我们不高举主的名，在教会的当中，这个教会绝对会落到荒凉，而且到整个不堪的这个地步。我可以这么去说，
所以你看，我们今天在教会当中里面，我们所谈论的都是那个人怎么样，这个人怎么样啊？我们一直高抬着某一个有恩赐的这个啊，我们只会去听，而不会去在意主曾在我身上所做的工作。然后把这些人放在我们面前遗嘱，弟兄姐妹，通常留在我们心中、留在我们记忆里面的，几乎都是那些我们所敬重的人，而不是上帝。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呢？真的求主今天来恩待。我们何时高举主，神就要吸引万人归到他的面前。阿们。真正能够使教会复兴兴旺的，不是我们去做了多少的这个工作，我可以这么去说，而是当主在教会里面被高举了，自然就要吸引万人归到他的面前。我们今天求主上帝的恩待。那因为我在预备这个功课的这个时候，我想我下次再分享，可以吗？而且赞美神，我已经预备好了，但是突然间里头有一个新的一个感动，我觉得这个是目前我们教会急需的，因为我们今年一直在推动福音的这个工作，所以我觉得我先把这个东西先分享给弟兄姐妹，然后我们下次我们再谈论这方面这个事。我相信让我们在信息当中里面一次一次的更深入的来进入到神的这个心里。哈利路亚！就能求主今天来帮助，感谢赞美神。那我们先来翻开圣经啊，透过里面已经都打上去了哈。我们的主题。好，今天传道要分享的信息主题叫兴旺主福音，兴旺主的这个福音。感谢赞美神，我们先来读神的话，腓立比书1章3节到12节。好，我们经文发上去。还没有，这样，好，感谢主。那我们翻开圣经好了。如果你有圣经，有圣经，我们就一起来翻开圣经3节。好，我们读到12节。找到了没有？新约圣经277页，新约圣经277页，腓立比书1章3节到12节。好，我们找到以后，我们一同来读神的话。预备，起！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每逢为你们众人祈求的时候，常是欢欢喜喜的祈求，因为从头天如今，你们是同心合一的兴旺福音。我深信那在你们心里动了善功的，必成全这功，直到耶稣基督的日子。我为你们众人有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曾在我心里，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辨明正是福音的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我体会基督耶稣的心肠，切切的想念你们众人，这是神可以给我做见证的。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的爱心在知识和各样见识上多而又多，使你们能分辨是非，做诚实无过的人，直到基督的日子，并靠着耶稣基督结满了仁义的果子，叫荣耀称赞归于神。弟兄们，我愿意你们知道我所遭遇的事，更是叫福音兴旺。我们27节。27，预备，起！只是你们行事为人以基督的福音相称，叫我或来见你们，或不在你们那里，可以听见你们的情况，知道你们同有一个心志，站立得稳，为所信的福音齐心努力。阿们。感谢神。那我们从年初的这个时候教会就立了一个我们教会的这个目标，
那还记得我们这一年要带领多少的人来到教会啊200。感谢赞美神，你已经开始做的，举手，挥挥手。感谢赞美神哦，我们知道，好像我们并没有真的去执行，然后求主今天来施恩怜悯。如果意象挂在那个地方，脚步不走上去，真的那一个意象永远就是停在那个地方，达不到。所以我们今天求主上帝能够来帮助，哈利路亚！所以感谢神，所以弟兄姐妹，我们都渴望福音能够快的这个传出去，然后把人带到神的这个家里面，因为我们知道这是神的这一个命令。马太福音很清楚告诉我们说，你们要去去哪里？万民，使他们做主的门徒，然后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行，有没有？他说：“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要教训他们来遵守，以至于我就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真的求主今天来恩待我们，明明知道这是神的命令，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好像并没有真的去体贴神的这个心意。求主上帝恩待，因为我们神的心不愿有一个人沉沦，乃愿万人得救，明白什么？神的这个真道，这是主神的这个心，他爱世上所有的这个人，不管他是谁，不管他极度的软弱，不管他今天的那个样子怎么样，上帝爱的是他里面的这个灵魂，他巴不得能够蒙恩，能够进入上帝的这个国度。这就我们主耶稣他降世为人的主要的一个目的，为我们受死，为我们流出宝血。弟兄姐妹，今天求主上帝能够来施恩，哈利路亚！这我们也知道，是啊，弟兄姐妹，我们也不断推动很多的这个我们从几年下来，真的我们不断做了很多福音的这个工作，但是我们看见好像效果并不是很明显。我们也花了不少的这个钱来到这个教会，大概我们为福音的这个工作付出了不少的这个钱。一次布道会，我们大概花了多少钱？前年我们有20万左右，那去年也有10多万，那累积下来，真的，教会真的花了大概30万以上的这个钱，对不对？所以弟兄姐妹，那我们从这个地方里面看到，我们都是为了回应、响应神的这个话，就是要出去传福音。可是我们看到好像总是看不见这个果效。我们知道要兴旺福音，可是总是看到好像没有任何的果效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们就必须要找出一些真正的症结在那个地方。那今天传道要跟弟兄姐妹分享的信息的整个着想就是在这个方面。我希望我们好好的从神的话里面来去思考神的这个话。阿门，阿门，阿门，阿门。感谢主，一提到传福音，我们应该很喜乐才对呀。哈利路亚，怎么愁眉苦脸的？求主上帝恩待，这个不是担子，这是一个喜乐的担子。哈利路亚，这是一个祝福的这个担子。阿门。因为你看有没有，当有一个人蒙恩得救，天上天亲都要怎么样？欢呼，都要同我们一同在那里敬拜，迎接一个蒙恩得救的人回到主神面前来。所以感谢赞美神，我们基督徒应该也要如此去做。但是我们知道是说，我们在过去的整个福音工作，我们好像似乎也都是照着神的话去做，只是我们看到有很多的地方，好像不是那么的有果效。那我们做了这个工作，做了之后，后来我们看到这些人好像都没有进到教会里面，连我们一场布道会，弟兄姐妹来了多少个人呢？几年下来，好像都涌起好几个。有时候我们办了2场，哇，一场400个人，第2场呢300、700，将近快要1000个。但是实际坐在这里的好像不多，所以我们就必须要好好反省，好好的去思考，找出原因出来，找出问题来。感谢赞美神，好叫神的福音能够有效的传出去。阿门。感谢赞美神。所以当我要进入到这个信息之前，我先分享到弟兄姐妹，我们要兴旺福音，第一件祷告。我们一定要付上祷告的这个代价。你告诉你旁边的，要希望福音，我们必须要付上祷告的代价。所以我们常讲，
我们的祷告到那里，神的工作就做到那里，有没有啊？其实今天我们要很慎重的去看祷告这一件事情。所以如果你已经很久没有祷告的这个弟兄姐妹，求主重新点燃一个祷告的生命，重新点燃一个祷告的爱火在你里头。所以祷告并不是要强迫你去做，因为你里面有爱主的这个心，你看到神国度的这个需要，你这个人很自然的就愿意付上那个祷告，就愿意祷告。感谢赞美神，去关心神所关心的这个事，是不是这样呢？现在求主今天来帮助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祷告。那在礼拜五的这个晚上，我们传道语重心长的在这里讲，祷告会怎么那么人，那个人怎么会那么少？他觉得这是非常可惜的。我觉得说弟兄姐妹，今天神的教会一定要重视祷告。我前一段时间在这里分享，主日聚会人数来得多，那是因为会堂漂亮，有魅力。如果说晚上还有一堂聚会，那人来得多，那是因为牧师、传道人有魅力。不过，祷告聚会人来得多，弟兄姐妹，是因为耶稣有魅力。阿们，是耶稣把你吸引来到神面前的。那我请问一下弟兄姐妹，我们为什么今天不愿意祷告？你不愿意祷告的原因是什么？所以我们今天求主上帝恩待，我们求主上帝的爱能够深深吸引我们，使我们来快跑随他。我们今天要重视神所重视的这个事，爱上帝所爱的这个事，关心神所关心的这个事。阿门不阿门呢？感谢主。所以我们求主今天重新的求主把那个爱祷告的灵放在我们的这个里面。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看看今天神的国荒凉，得救的人好像这个非常的这个什么呢？这个好像那个速度非常的缓慢。我们看到这种情况，弟兄姐妹，难道你不会担忧吗？你不会关那个什么？你里面不会急吗？所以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感谢赞美神。我们起来祷告吧。你看，祷告的这个教会，韩国的这个教会，因为他们重视祷告，他们把整个祷告当作是首要的这个工作，以及我们看到人数不断的增加，人数不断的增加，人是涌到神教会里面的。所以赵雍金他们教会，他们的这个聚会的模式，弟兄姐妹，他们一天大概有4到5堂左右的这个聚会。早堂很早就来，弟兄姐妹他们是用急的来到教会里头，然后上面一堂的这个聚会结束了之后，下一批的弟兄姐妹已经预备好在门口里面。当这个门一打开，前面聚会的弟兄姐妹就出去了，另外一批的弟兄姐妹，第2堂的这个聚会的弟兄姐妹用冲的进入到会堂里面。弟兄姐妹，真的好羡慕这种光景啊！真的求主上帝恩待。为什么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教会的光景？我要说，因为他们是个祷告的教会，他们发动这个祷告，所以他们爱慕祷告，愿意用祷告付上代价，因此我们就看到整个教会光景就是不一样，希望领到那个教会。阿们。对。用姐妹求主今天的帮助，祷告，不断的祷告，感谢赞美神。我们一间教会真的要成为祷告的教会真的，我们教会，我可以这么说，真的祷告是非常缺乏的。以前我们还有晨更，甚至我们以前还有晚堂那个什么呢？那个晚祷以前我还在这里，还有一些同工的这个，我们住在一起，我们以前还有晚祷，现在好像晨更也没有了更不要说晚祷不用再来求主上帝施恩。我们一起要起来祷告，为着主的国度，为着兴旺福音，我们一定要付上大块这个代价。好嘞，对呀。那今天我们看到，除了祷告以外，还有一件事，我们必须要靠着圣灵的大能。圣经告诉我们说，不是依靠势力，不是依靠才能，而是依靠耶和华的什么灵方能成事。今天教会要兴旺，不把圣灵带到我们的中间。不让圣灵参与我们的这个事工，我告诉你，这个工作也是枉然的，也是枉然的。所以今天我们看到了有没有？我们的祷告就是圣灵的什么？这个路，
我们祷告到哪里，神的手就伸到哪里。你求什么？感谢赞美神。当因我们愿意让圣灵参与我们的这个工作，参与这个福音的这个工作，圣灵的手就伸到我们所祷告的这个事。阿门不？阿门呢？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一定要懂得这一个秘诀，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如果今天神的这个教会拒绝圣灵，你光有祷告是没有意义的，那是一个打空气。所以真正在你成全、成就神旨意的是圣灵的这个工作。感谢赞美神，当我们为一个灵魂来祷告，我们祈求圣灵将那启示、认识神的这个知识放在它里面。你看，圣灵知道他要做什么工作，神的手就伸到那一个人的里头，将那认识神的知识放进到他的里面。所以感谢主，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我们之所以我们的祷告这么的有能力，是因为圣灵在我们这个当中。所以我们要看到每一个祷告都要被应验，我们真的是需要有圣灵与我们同在。阿门不？阿门呢？感谢赞美神。还有我们教会真的是一个追求圣灵的教会，我们愿意让圣灵在我们中间工作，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局限了他的这个作为，以至于他不能够很大的在我们中间运行。所以今天我们求主上帝恩待，打开我们属灵的这个眼界，让我们很深的看到教会真的不能够没有圣灵，我们需要圣灵。跟我一起来说，我需要圣灵。我需要圣灵。伊甸教会需要圣灵。伊甸教会需要神的福音需要圣灵。神的福音需要圣灵。哈利路亚。阿门。感谢赞美神。你看门徒他们的这个工作，在圣灵还没有交换他们以前，的确他们那时候有做一些的神迹，但是并没有像他们被圣灵充满的时候所做的工作。有没有？彼得一讲话，3000人蒙恩得救，这是谁的工作啊？圣灵。是因为彼得魅力很大。我告诉你，彼得没有知识的，他没有读过什么书，他是个渔夫，对不对？到后来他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力量在他的这个身上？是经过圣灵浇灌充满了之后，阿门。他生命被更新了，所以很多人一看到，哎，他不是个渔夫吗？他怎么有那种的这个知识？怎么有那样的能力？后来他们发现，原来他们是跟随耶稣的，因着他们听从神的话，叫他们在耶路撒冷等候了多久啊？好久的这个时间。后来圣灵就浇灌充满，阿门。以圣灵充满浇灌的时候不一样，他们的服事真的不同。一个实体法，小小的一个弟兄，竟然敢在这么多人面前见证耶稣是从死里复活的。后来人咬牙切齿，就拿石头把他打死，有没有？他有没有退避？有没有抱怨？我们看见到，在当时被圣灵充满的基督徒，经过那一次的环境的时候，他们被打上到世界各地，他们有没有退过？没有，而且他们继续往前，不断的往前，教会就这样建立起来了。阿门。所以我们就看到有没有弟兄姐妹，没有圣灵，我们寸步难行。阿门吗？我们需要圣灵，一定要告诉你自己，我需要圣灵，每一天需要圣灵。求主求来帮助我们。那第3点，感谢神，真的教会需要钱。福音的工作要兴旺福音，一提到钱呢，不要把心封闭了，这是叫你蒙福的事。阿门。弟兄姐妹，真的，我们要扩张神的这个国度。你看我们几年下来，你看没有？这个我们推动一个布道会要20万。那一场如果没有那钱的这个时候，我们真的工作是没办法做的。所以今天我们要网罗整个世界所有的这个灵魂，真的教会一定要有足够的钱一定要足够的这个钱不然的话，真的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我要这么去做，可是没有钱怎么动啊？我们要像腓力一样圣灵一来就把我们带到那个地方去，这样什么都不要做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施恩，我们需要钱，我们需要庞大的这个钱。你告诉你旁边的，我们愿意奉献吗？所以提到钱，我们应该要更高兴、更欢喜，因为这是蒙福的路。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真的，我们今天一定要看重神的这个国度，我们期待着整个福音要扩张，我们盼望神的福音不单是在国内，还有在国外能够被发展。真的钱很需要，
真的钱非常的这个需要。所以弟兄姐妹，你看看有没有这些外邦人啊，这些拜佛的，他们的庙一间一间的这个怎么盖起来？因为他们觉得是说，那是因为他们上帝赐福于他们，所以他们才会有这一笔钱，所以他愿意把那个钱回馈到他们的庙的里面，所以他们就越来越兴旺，越来越兴旺，然后庙比教会会堂越来越大。有没有发现这一件事情呢？那我们教会好像不是这个样子啊，有没有？本来看到有很多教会本来很大间，因为没有办法再经营下去，越来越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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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最后这个都散了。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教会太缺乏金钱，以及许多的工作没有办法被推动，然后呢，一间教会不能够供应一个传道人，那传道人到最后出去要工作，还要做什么？带不住在那个教会里面之后离开，有没有啊？很多是这种情况之下，原因出在哪里？就是因为今天信徒没有看重神国度的这个需要。我们真的求主上帝赐福，弟兄姐妹，教会真的需要，我们要大力的支持福音上的这个需要。感谢赞美神，我们今天我们嘉美宣教团在台北推动福音的这个工作，因为在那边有一群蒙恩得救的基督徒，但是他们需要有一块地，有一块什么呢？建堂的这个地方。就是因为他们没有那个钱，没有那个钱，所以他们今天向台湾的这个教会伸手，我们来去支援他们。所以我们求主上帝基督，感谢赞美神，我们为着神的国度，好不好？我们一起来摆上，阿门。我们一起来摆上。我告诉你，神会使你所摆上的东西，那个钱呢，能够升值到30、60、100倍，阿门。所以今天我们要看到整个神的国度要被扩张起来。真的弟兄姐妹，我们不但要有祷告说主啊，我们还有信心啊！主啊，求你从天里面降下那个钱来给你的这个教会。弟兄姐妹，真的会这样子吗？我告诉你，不会，真的不会。神今天要的就是我们这个人，你祷告的这个人，我们就必须要成为一个摆上的这个人。阿门。不足的地方，我们的上帝才会调度为我们来效力，这是一个原则，这样可明白吗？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一起来关心神的国度，祷告。我们要依靠圣灵，我们还要什么？啊，还有什么？啊，金钱上的不敢讲了，你谈到那个钱，应该要洗了。哈利路亚。圣经告诉我们，有给就必有给我们的，甚至要连摇带按3件下来都倒在我们的怀里。这个话已经讲出来了，有没有？所以弟兄姐妹，上帝将应许我们，我们有没有信心呢？有。真的求主今天来帮助，感谢赞美神，兴旺主的福音。前面这一件事情，我们真的要好好在这里前来领受。接下来我分享4点跟弟兄姐妹，我很快的把这些信息来跟弟兄姐妹来交通。第一点，我要分享的是同心合意，同心合意。好，我们来看腓立比书1章第5节。好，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起。因为从同一天直到如今，你们是同心合意的希望福音。阿门。阿门。因为从头一天直到如今，哇，这一句话真的是很棒。你们是同心合意的兴旺福音。弟兄姐妹，我们在这里我们看到，要兴旺福音，教会必须要怎么样？同心合意。我们不能够把这个工作只丢给牧师传道，或是有一些的人的这个工作他们的这个身上。如果单靠他们，真的力量非常的这个有限。所以，我们身为神的这个恩，我们必须一定要看见兴旺福音的工作，不是少数人的工作，而是我们所有蒙恩得救的基督徒的这个工作。阿门。所以今天我们要兴旺福音。弟兄姐妹，你不能够在那里两手摊在那个地方，看着别人在那里做。你的手要伸出来，你的脚也要伸出来。阿门。走到哪里？
走到教会，与教会同心，与教会同工，一起来做神福音的这个工作。所以我们刚刚谈到同心这一句话，不是个人的事，而是整个神教会的这个工作。阿们。所以弟兄姐妹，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所以这里他讲到那一句话，他说从头一天直到如今，这一句话你看有没有？这是讲到谁呢？这是保罗，他开始建立教会，这是上次礼拜五的这个是我有跟弟兄姐妹分享到，他建立了一个教会的开始，神的这个教会就同心了，一直到什么呢？保罗被关在监牢里面12年的时间。保罗一回头看，他的教会仍然同心合意，非常宝贵的这个事情。所以今天教会弟兄姐妹能够同心合意，就能够带下福音的这个兴旺，就能够带下复活来。阿们。所以弟兄姐妹，你看同心合意的这个教会，在那个教会当中里面，你说没有问题，我告诉你，不可能的。只要有人的这个地方，一定会有人的问题。是不是这样子啊？因为我的个性跟你的个性不一样。你看，我们只谈一件事情。上次我跟教会里面在谈一些要推动的这个工作，我们那时候我们意见有一些的分歧。牧师这样子讲，我的意思这样子讲，同工的想法跟我们又不一样。我说呢，到最后，感谢赞美神，因为我们愿意放下自己的主见，我们觉得什么是最好的。当我们愿意放下那个主见的这个时候，就找出了最合教会要推动的这个工作的方法跟方案。阿们。所以我相信说，在当时的教会一样，只要有人的地方，就一定会有问题的，一定会有冲突，一定会有摩擦，一定会有分歧的。但是这一些神的百姓，这些神的儿女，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焦点，就是主跟兴旺福音，以及他们中间的冲突就。他们愿意为着主的缘故，感谢赞美神，放下自己的这个主见，就进入到同心。所以这个就是保罗他亲自为腓立比教会所做的一个见证。他们是同心的一个教会，12年不简单，尤其在那种环境当中里面，会有逼迫，有很多的拦阻，有很多的这个障碍。所以弟兄姐妹，你看有没有？他们把这些排除了。只单单爱主，为着主的这个缘故，感谢赞美神，那一些难处就从他们中间里面消失掉了，以及我们就看到福音就被他们传扬了，福音就兴旺在那个地方，教会一间一间的被设立了。所以我们今天求主上帝恩待，感谢赞美神，这是这个时代的教会非常急需的。阿们。伊甸教会要不要啊？要。啊？要。不要睡觉了，真的我们求主上帝能够来帮助于我们，我们需要恩典，我们需要恩典，同心合意。感谢赞美神，你告诉你旁边的说，我需要你与我同心。啊，真的，我们今天有很多的工作，你看，教会有很多小组要做。以前我们的方式是什么呢？牧师传道，从头到尾带，有没有哈？那大概2年以后才会带到另外一个家。弟兄姐妹，你看看有没有？这太遥远了，太遥远了。如果大家一起来动员的话，你看有没有？每一个礼拜，每一个家庭都有聚会，有没有变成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个都是需要有工人一起来搭配，一起来同心。那今天我们对金钱上的这个事也是一样。说我们今天要推动一个福音的这个工作，然后呢，有几个人在那里反正我们教会有很多有钱的这个人，就靠他们就好了。我没有钱，如果再怎么摆上，也不过是7几百块。弟兄姐妹，你不要小看那一个7几百块，100块，如果100个人加在里面就多少了？1万，对不对？如果1万个人在那个100个人，每个人都投个1000块，就有10万块。我们教会负担台北的这个宣教款7万块，弟兄姐妹，我们在座的70个人，我们只要投个1000块，就有那笔钱。你有没有？如果是叫我跟传道，我告诉你，我们全部的那个什么薪水都投出去还不够你们这样可以明白吗？我们只能够让那个重担就放在几个人的这个身上，
所以我们成为神的这个儿女，我们一定要去关心看神国度的这个需要。感谢赞美主，你1000块投下去，我1000块投下去。你说啊，我钱不太足，那没关系，你投个500块、300块也都 OK 了。好的，对呀。就我觉得是说，这都是我们今天要看重神国度的这个事，让福音能够兴旺。真的，我们需要同心，我们需要合一，使上帝的名在教会里面得着这个最后的这个荣耀。阿门不阿门呢？感谢赞美神。好，第二点我要跟弟兄姐妹分享到的是，来辨明证实福音，辨明证实福音。我们先来看腓立比书1章的第7节。好，我们找到以后，我们一同来读神的话。第7节，预备，请。我为你们众人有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常在我心里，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辨明证实福音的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很棒的一件事，感谢赞美神。这些蒙恩得救，这些跟随保罗脚中的这些门徒们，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了没有？他们真的是在这件事情是很肯花代价。努力，他们不偏离左右，他们信主的那一刻，他们就指定，就坚定来信靠我们的这个主，不会被周遭的那些风风雨雨的这个东西，或是其他的宗教所影响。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件事情。我觉得我们今天基督徒，我们也需要这样一个坚定的心智在我们的这个里面。所以，我们刚刚读神的这个话，这里说：“我为你们。”众人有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常在我的心里，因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辨明福音的这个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所以，我们在这我们看到了说，虽然当时的彼得这个时候保罗已经被关在这个什么呢监牢的里面，但是这些信徒们，因为他们从保罗那里领受的福音，确实这是一个真理，是真实的。是真实的，所以从那一刻当中里头，我们就看到，感谢赞美神，他们就一直行在神的真道的里头，阿们。所以，我们今天我们看到说，我们今天要辨明福音这一件事情，我们身为神的这个儿女，我们有一件事情是必须要做的，必须要做的，什么事？就是神的话要更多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必须要有神充足的知识，我们必须要有神的话在我们里头。阿们。如果我们今天基督徒缺乏神的话语，如果你没有神的话在那里面，我们这一个人可能就好像一个什么呢？一个没有目标、一个没有方向的人，我们就会很容易的陷入在什么地方呢？人的一些话语，或是说某一个有影响的人的当中里面，会在那里飘来飘去。我记得以前在我们乡下有一个长老，那一个长老。当有人传福音给他的这个，不是传福音，他传福音给人家，结果呢，那一个什么呢？那个外邦人跟他讲，因为他要把福音，他要把人带到神面前来，可是他不清不楚他自己的这个信仰。那个人告诉他说：“你信的神跟我的信的这个神哪一个地方不一样？”他想不透这一件事情。他说：“反正宗教都是叫人欠那个什么欠人行善的。”我们佛教徒也是这么去做。你们有没有？当年还没有信耶稣的这个时候，你们里头是否有这样一个观念在里面？有没有啊？所以那个长老就接受了那个话。对啊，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件事情？那他信神，我也信神，反正都是一样的这个神。弟兄姐妹，真的是这样吗？我们所信的神跟他们所信的神一样吗？有没有一样？你告诉我，告诉传道。哪一个地方不一样？你告诉我哪里不一样？哪里不一样？我们现在只是又真又活的事。对，你请问一下，又真又活是怎么样去确定这一件事情？哎呀，不用简单的说，我们圣经神的话已经给我们很清楚的教导，他们所信的神是用手造的。我们的上帝是创造宇宙跟创造我们的神，
在那里不一样，你告诉我，有没有一样？一个是死的，一个是活的。刚刚我们姐妹讲，对不对？所以我们必须要证明这一件事情呢。弟兄姐妹，你看看有没有？没有神的话，在我们里面，我们的光景就会变成这样，我们很难把福音传给人。所以我们必须里头一定要有神充足的话，我们必须要把神的话牢记在我们心中里面。阿门。你看看我们的主，他是道成肉身的。我们上次的信息有没有啊？来到这个世上，成为人的样式。他们的神呢，弟兄姐妹，他们的神是人用自己的意识把它创造出来的，对不对？他有几根头发，那是谁的意思？啊，是他的神自己长出来的。他的眼睛、他的嘴巴、他的鼻子，甚至他的呼声，是谁给他的？人，连他穿的衣服，对不对？如果真的今天火烧家了，请问一下，到最后谁抱他出去呀？我们看到我们的神是不一样的，我们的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他创造宇宙，然后呢，天气、阳光、雨水，这都要成为我们的供应。哈利路亚！你看有没有伊甸园的开始？上帝的爱就在那里向我们显明了。他造起了一切了之后，才创造了，然后人放到伊甸里面去享受上帝的这个创造。这就是我们的这个上帝，这就是我们所信靠的这个神，跟他们所信的神一样不一样啊？所以曾经就有一个弟兄，有一个摩门教的来找他，然后他没有好好的去读神的话，这个摩门教的这个人就拿他的摩门经给他看，他一看，哦，道理真的很棒，里面讲了很多很多，哇，真的感觉到好像蛮吸引人的这个字句，就像今天佛教徒他们有没有？他们有很多的那个经书有没有？看到好像很深奥，其实有很多的根本不懂他里头在讲什么东西，对不对？所以弟兄姐妹，你看有没有？他一看，哇，不得了，他这个就是他所要的。后来有一次，我就跑到他们那个什么我因为那时候我带的那个小组，我一进去里面，结果那个弟兄就告诉我说：“哎，我跟你讲话，那前几天有2个穿着白色的衣服的人来，我就说他们是做什么的？然后其实我就知道他是那个什么啊，他们是那个摩门教啊，摩门教。然后我一进去我就听他在那里讲，他说什么，你看那个圣经在这里，我一看，我说这个不是圣经呢。他说怎么是？我说圣经就是要这样，我就让他看。我说圣经里面几乎都是谈到耶稣，他这里没有讲到耶稣啊。哇，他就在说不会啊，我觉得他们讲的道理好听啊，很棒啊。就后来这个弟兄有没有？我再请他来到教会，他都不太愿意。所以我们就看到是说，今天有很多的基督徒分辨的力量实在是太差了。为什么？因为没有神的话，所以他就不能够辨明真实福音。这样看明白吗？他已经不知道他信的是什么，他应该要接受什么。弟兄姐妹，只有主耶稣为我们上十字架，也只有他的宝血跟那个洗净我们的罪。只有主耶稣为我们受死，没有其他。所以我们所信靠的这个主是独一的这个真神，没有他。我告诉弟兄姐妹，我们上次维伦他的妈妈离开人世的这个时候，牧师所分享的这个，若不借着神，若不借着他，就没有人能够到父那里去。有没有一个人是能够告诉我们说，你们可以靠着我，可以永远得救？有没有啊？没有。有没有有人告诉你是说，只要信我，你就得救，你就有永生？没有。所以今天我们求主上帝施恩，我们所信的神，跟其他宗教所信的神是完全是不一样的。阿们。所以我们必须要有神的话在我们里面，我们必须要有神的话。所以今天我们当他传福音的这个时候，我们真的一定要有神的话。你看今天的耶和华见证，他们真的非常的厉害。他们里面所说的有没有跟我们新约圣经那个旧约圣经是完全是一样的，对不对？他们会用这件事情来去欺骗、去迷惑。曾经我们教会就有一个姐妹，在这个地方，因为听了他的道，后来从此之后就不再来教会，因为他觉得他们也是跟基督教是一样的。萧兰英姐妹，应该你们还记得吧？
所以弟兄姐妹，今天我们求主上帝恩待。为什么今天为基督徒被其他的宗教所迷惑、所吸引、所带到别的这个地方去？是因为没有神的话，因为不清楚他自己的信仰，因为没有神的话的根已积在他的里面。所以你看有没有？我们就被熬了，被毁掉了。我们今天求主上帝恩待，基督徒要好好读圣经。哈利路亚！就在我们传福音的工作当中里面，我们的确是需要有神的话。我们一定要用神的话来去供应，来去帮助，来去带领人，让他们能够认识我们这个神。阿门。而且咱们什么？第二件事情，就是要经历福音。我上次好像有分享过这一篇信息，我们要经历福音。我们所讲的这个道，我们讲说我们的神是又真又活的这个神，我们不是常说这样的话，有没有？但是我告诉你弟兄姐妹。人不会去听你所讲的这个话，他要的是一个实际，他要的是那个看得见、摸得到的这个东西，人才会相信，人才会信服。但是今天我们好像前面可能有很多的弟兄姐妹可以做得到，但是后面这一件事情我们就比较弱。所以我们求主上帝恩待，我们身为神的这个人里，弟兄姐妹们，我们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去经历我们今天所讲的耶稣，我们所讲的这个福音，阿门。我们来看你说的这个圣经，在马可福音16章。好，我们一起来读神的话，来信的预备，请。信的人必有神迹随着他们。就是奉我的名赶鬼，说新方言。若手能拿蛇，若分了什么毒物，也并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阿门。信的人有神迹怎么样？随着他们，然后印证他们所传的道。阿门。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我们去思考这一件事情，我们传的福音有没有真的是可以扎实到人的这个心中里面？我觉得说这个就是今天所有神的儿女，我们必须要好好去思考的这个事。我们不能够讲一些空的东西出来。所以弟兄姐妹，人都是一个感官的这个动物，我看得见我就信，我看不到我不信，是不是这样子啊？求你印证你的神是真的，我们怎么去印证呢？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我们要好好去反复去思考的这个地方。我们讲到我们神是爱的，基督徒不爱人。有没有啊？好，我们讲到说我们上帝是丰富的，我们基督徒却是贫穷的。我们说我们的上帝是有能力的，弟兄姐妹，结果我们基督徒全都是在软弱当中。所以，我们就是从这件事情，我们就好好的去思考，我们需要主的恩典。福音不是用口传，我们才是活的圣经。你告诉你旁边的，你是活的圣经。我是活的圣经，是活的圣经。好嘞，对呀。我们是一本活的这个圣经，人家看的不是看你今天，也不是听你今天传什么东西，而是看我们这个人是否真的把基督活出来了。我们是否今天已经把那个福音行在我们的这个生活之中？所以我记得在我几年以前，我看过一本的那个是一个属灵的这个书籍，它是谈到印尼一个地方。那时候刚福音传到那个地方，真的神迹非常这个大。就是说有一大队的这个福音队要到一个地方去，他们要进入那一个地方。结果他们一进去那个里面的这个时候，你看有没有？他们要进入的那个地方是充满行巫术的那个城市。所以呢，当他们要进去里面的这个时候，那个行巫的这个人的鬼啊，已经告诉那一群人了，有这一票的基督徒来。你知道吗？弟兄姐妹，他们做什么事？他们款待基督徒，看来是款待，其实他要害基督徒。就在他们那个什么呢？他们款待的当中里面，说这些行巫的人呢、就把那个什么呢？含毒的那个毒啊，就放在那个汤里面，放在那个汤的里面。哇！他们就想说，这一群基督徒一定是必死无疑的。哇！弟兄姐妹。就那一天晚上，那些基督徒
就高高兴兴的接受他们的这个苦难，也喝得非常的痛快。还好基督徒啊，因为在饮用食物的这个之前，都会做什么？哎呀，弟兄姐妹真的要好好祷告，分别为圣我们的这个食物。结果他那时候吃，哇，这个什么呢？那地的这个人，他们就说这一群人一定会死，因为他们放了他们整个那个什么啊，他那个地方里面最毒的这个毒放到那个汤桶里面，结果这一群人喝了之后，隔天高高兴兴起来，好像都非常的健康，也没有人受害。哇，这些仆人一看了，怎么可能？我昨天放了最毒的。就后来他们有没有再煮东西给他们吃？然后第二次放的比前面还有比什么？比前面更多的这个毒就放在那个汤桶里面。结果那些基督徒喝了之后，弟兄姐妹怎么样呢？啊，死掉吗？我告诉你，大家活得健健康康，没有一个受害的。这就是圣经所告诉我们的：手能拿蛇，若喝什么毒，必不受害。因着这一件事情，那一些害他们的人，从那时候就信了耶稣。阿门。就告诉他们说：你们到底是什么人啊？他就告诉他们说：你们知道吗？这2次的汤里面，我们都放最毒的这个这个毒给你们喝，结果你们都不死。所以他们就觉得是说，你们的神应该是真神啊，不然你们早就死掉了。就告诉他们这件事情，感谢赞美神。那些基督徒就向他们传福音，我们所信的是耶稣基督。哈利路亚！就把他们带到主神面前，带领他们起主归入主神面前，奇妙不奇妙？我们基督徒应该是如此啊，我们是活的圣经啊，阿门。如果在我们生命里面没有神经，我告诉你弟兄姐妹，真的在我们传福音的工作里面是很难的，非常难的。圣经明明告诉我们，信的人就有神经启示随着他们印证他们所传的道，就这样见证就传出去了，福音就这样传出去了。还有一个更妙的这个是，他有一票的人，基督徒进入到一个地方，所以他们一进去里面的这个时候，你知道吗，弟兄姐妹？那一些人痛恨基督徒，非常痛恨基督徒，就追杀基督徒。结果基督徒被追到哪个地方？他说追到河里头，一追到河里面不得了，他们没有退路，前进也不是，后退也不是。如果站在那个地方，他们一定会死。后来他们就向神祷告，主啊，你可以让彼得行走在水面上，我相信主，你也能够使我们行走在水面上。阿门。因为在那个时候，他说那个大河非常这个大，非常的这个紧。结果那些基督徒一祷告好了之后，平心静气坐在水面上。既然他们几个就走在水面上，那些追杀他们的这个人一看到这一件事情，弟兄姐妹，他们做了什么动作？他们竟然在岸上里面跪拜，阿门。因为从他们的身上能看见了上帝的这个作为，神迹奇事印证了他们所传的道，或者他们才相信说耶稣才是真的，阿门。所以今天弟兄姐妹，真的我们需要有这样的恩典啊！神也把这样的恩惠放在我们这个里面，所以我们不要小看我们自己，不要小看我们自己，神也可以使用于我们的，阿门。你告诉你旁边的，不要小看自己啊！只要你信，就有神迹奇事随着我们，印证我们所传的道。所以福音，弟兄姐妹，我们不单单在那里传字句的这个东西，预言的这个东西，我们还要实际用我们的行动来印证我们的主是真实的这个主。阿门。真的弟兄姐妹，我们求主上天恩待。我真的很不愿意去做这样的一个见证。以前我刚在这个什么去了，板桥，在那里带领教会，我那时候还是个小弟兄，但是那边的教会的弟兄姐妹都称我是传道了，我师父也以为我是传道了哈。而且赞美神，是一个小弟兄，哇，真的没有那个服侍的经验，以前都是看那个谁啊，看那个林牧师他们在那里一命赶鬼，以前是这样的，他是我们的师父，但是我从来不做那个事，我以前是吉他手，明白没有？但是因为那个教会没有传道人，所以勉强把我派到那个地方，我是受差派去的。
啊，就在那天，真的上帝给我很大的一个挑战。我真的是一个很没有信心这个人，虽然我看了很多的神迹，我自己也经历神迹，可是我却没有信心了。结果我们教会里面有一个弟兄他的弟弟，哎呀，这个车祸了。潘文雄，你还记得吗？啊，潘书雄的潘文雄，那个是在台湾大桥。每位知道这一件事啊？那个弟兄你知道没有？因为他车祸，他没有信耶稣以前，哇，喜欢飙车，哇，啪，掉到那个水沟，隔天被人家发现，就送到那个长庚医院去。后来长庚医院的人告诉他说，他讲你们要预备，你还那个弟弟的丧事已经没救了。哥哥啊，哭啊，就来到教会邀请我，他说。哎呀，传道啊，为我的弟弟祷告好了。弟弟怎么了？我弟弟变成这个样子啊！然后医生告诉我是说要把那个要预备他的这个伤口。我心里觉得我是谁啊？我能够为他做什么？我从来没有为病人祷告这么重的事，已经是要埋到地里面的这个人，我能够使他活过来。我那个心里面真的很担心、很担忧这件事情，因为很害怕，没有经验。后来我心里面就想啊。我就叫我的几个弟兄姐妹，我的想法就一件事，我说为他来祷告，如果得不走，一直是大家的事。我就其实没有凭信心，我一点信心都没有，哇，就很勉强的过去那边。但是上帝真的好奇妙，非常的奇妙。上帝也让我知道，我也能的，阿门，哈利路亚，就是在为他来祷告。啊，好了，很大声地说，因为真的就是说要把那个胆量给它试出来，有没有？到底怎么样我不知道，就交给主了。祷告好了之后回去，我就打电话关心弟弟怎么样？没有什么呢，没有改变的呢。啊，继续祷告。第二次再来为他来祷告，真的弟兄姐妹，1个礼拜了之后，他竟然醒过来，阿门。既然醒过来，我讶异这一件事情呢。这个上帝做了很大的这个事，弟兄姐妹，不要小看，信的人就有神迹奇事，随着印证我们所传这个。刚从台北来到教会，那个台中，我跟陈律师去为那个被鬼附的人祷告，那是我们教会一个姐妹啊，被鬼附叫我们去，那时候紧张的不得了，从来没有赶鬼过。我看你不是他们赶鬼，我从来没有赶鬼。那时候我们在那边敬拜赞美，因为我们教会那个有一个姐妹，那是布农族的，这里有没有布农族的？哇，她那个什么现在知道没有？她那个起皮疙瘩，因为怕那个，哇，好粗哦，这么粗啊，好紧张。后来我在那里敬拜，然后我带诗歌，我也知道我那时候也很怕，我不知道牧师有没有很怕，我知道应该也是有一点怕，我们的声音真的很大。那个声音好大，几乎要把那个屋顶给掀掉了那一次。然后他说哇，他妈呀，放眼上面真是的。其实那里面很害怕，鬼会附到你身上。结果他那个先生有没有？因为他们很年轻啊，他的先生就告诉他说鬼在哪里，他就那个十字架。鬼怎么会怕那个东西嘛？然后在那里赶那个东西，赶来赶去的都赶不出去。感谢赞美神，我们一祷告，既然那个姐妹得医治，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你就知道了没有？真的，我们不能够小看我们自己。其实神愿意使用我们，神愿意使用我们。但是今天，弟兄姐妹，很多的基督徒是在一个不信的地步，把神给弃掉。面对环境的这个时候，我们想到的就是我们的，是不是啊？所以今天求主上帝恩待，我们要希望福音真的要有神迹，要有神迹来印证我们所传的这个道。然后在前面讲，我们就是我的神迹。你告诉你自己，我是我的神迹。阿门。把活的基督从我们生命里面把它显彰显出来。我们的主是大有福音、大有能力的这个神。虽然我们是人，但是神可以使用我们这个人来去祝福、医治、释放生命。阿门不阿门呢？哈利路亚！所以我们求主今天能够来施恩，感谢赞美神。所以我们今天要兴旺福音，真的每一个弟兄姐妹是非常重要的。你今天在你的工地，在你的工作的里头，你就是在那里彰显。所以我常常跟我的师母讲，还有常常抱怨，
常常抱怨，这个什么公司，我做了那么多年，公司都不给我涨薪水，他就心里还要说，因为我们开支非常这个大，我就跟他讲，没有别的路，祷告，就是祷告，神会成就这件事情。他说可能吗？我说当然可能啊，我们的神是活的。哈利路亚，感谢赞美神。当我这么一讲，不到1个礼拜还是几，既然神就印证他的祷告，成就了他的祷告。阿门。你看弟兄姐妹，我们常常很小心，可能吗？弟兄姐妹，神有不可能的事吗？神有做不到的事吗？哈利路亚。所以我告诉他，你不要小小的、很客气的跟神祷告。说主啊，我只要赚多少就 OK 了。我告诉他说不，你一天要1000块，上帝也赔你的。身边不能够做到的这件事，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我们的神是活的，哈利路亚。所以今天弟兄姐妹，真的求主上帝恩待，让神迹奇事随着我们印证我们所做的。我们要兴旺福音，我们需要有神迹。阿门。好，第3点，我很快的把这里的信息分享完啊。好，我们来读神的话，腓立比书1章12节。好，我们一同来读一遍，请。弟兄们，我愿意你们知道我所遭遇的事，更是叫福音兴旺。阿门。我愿意你们知道我所遭遇的事，更是叫福音兴旺。我想没有一个人敢这么去说。我今天我遭遇这样的一个痛苦，我遭遇这样的环境，是为了要兴旺福音。有没有人这样子想过啊？弟兄姐妹，你今天遭遇的这个事，能不能够使福音兴旺啊？你不要绊倒了就好了。就这个求主上帝恩待，其实这一个意思是讲到什么？保罗啊，他为着福音，为着主的这个，还可以忍受很多很多的逼迫，很多的这个苦难。你看没有，在整个保罗的整个一生当中里面，真的非常的不平顺，有没有啊？非常的不平顺。甚至很多的人要把他消灭。你看刚刚蒙恩得救的这个说，那些法利赛人要寻索他的这个命，保罗到处跑，甚至有一次保罗有没有被人家抓了之后用石头打死，然后丢到那里城外，还要主保守，因为主还要使用他，结果保罗又复活过来了之后，他有没有抱怨上帝啊？没有。有没有？他就苦读在神面前说：神啊，我为你的福音做了这么多。我赔上了一切，我什么都没有了，你还要把我丢到这种地步，让我在这里受苦受难？保罗有没有这么去讲？没有，他就一个感恩。有一次他被丢到监狱里头，弟兄姐妹打得整个遍体鳞伤，没有一个地方是好的。结果他跟希拉在里面做什么？赞美上帝，敬拜上帝。你看有没有？当保罗那所敬拜赞美的这个时候，地就摇动了，而且监狱的门整个打开，是不是？结果在那一次，上帝的喜乐很大的这个是，难怪圣经说叫福音兴旺。感谢赞美神，神就透过那一件事情荣耀神他自己。那个狱卒有没有？本来那个时候一看到哇，门打开了，是不是那个什么呢？那个犯人全部都逃出去。保罗说：“我们都在这里。”后来那个狱卒告诉他说什么？我当怎么做？保罗说：当信主耶稣，你和你家都必得救。阿门。因着保罗的受苦，因着他所遭遇的这个事，福音继续延伸。看当时教会的弟兄姐妹，你看看有没有？也因为保罗这样的一个见证，而且赞美神，他们不退缩。因为知道保罗所信靠的神是真的，是活的，而且他们也在那里经历，不会因为保罗的被关、被下到这个监牢里面而害怕而退缩，他们还继续在里面传扬福音、希望福音、建立神这个教会。我们真的求主今天来帮助。我们来看一处的圣经，彼得前书3章20到21节。好，
我们一同来读，预备起。就是那从前在挪亚预备方舟，神容忍等待的时候，不信从的人当时进入方舟，接着水得救的不多，只有8个人。这水所预表的洗礼，现在借着耶稣基督复活，也拯救你们。这洗礼本不在乎除掉肉体的污秽，只求在神面前有悔的良心。阿门。我觉得我们今天基督徒一定要很深入的去思考。这里讲到当时的这个谁呀？这个挪亚，弟兄姐妹，上帝叫他造方舟在山上，对不对？到当时有多少的人去批评、去羞辱他、去攻击他？看挪亚头脑里没有问题。一般人家造方舟、造船是造在哪里啊？海边嘛，对不对？是不是？啊，挪亚既然是在哪里啊？在山上。虽然是这样，但是挪亚有没有退避了？没有。继续传。本来那个方舟是为了预备的，到最后既然是都是动物进去。你真的求主上帝神，但是后来他一家8口都能得救，因为他们的坚信，所以今天才有我们这个时代的这个，可以明白吗？所以今天我们为福音的缘故，真的我们需要真的，不要被人家批评了之后就退避，说主啊我那么痛，主啊你了解不了解我的这个苦啊？为什么把我放到这种环境里面？弟兄姐妹，真的求主上帝恩待，上帝有他的美意在你的这个身上，神要透过你的苦难来去祝福人的，阿们。真的我发觉到是这样，因为我们经历了那个苦难了之后，我们才能够回头帮助需要帮助的，是不是这样子啊？阿们。如果你在那个环境里面失败跌倒，哇，以前是呢，然后信了主了之后很快乐，就遇到了环境跌倒的时候，比以前更糟糕。那你说我们所讲的，我们所信靠的，我们所说的那些话，还能够有影响力吗？这就是我们今天我们要好好思考的这个地方。为福音受苦是必要性的，阿们。我们为着主的缘故，一定要坚持下去，一定要坚持下去，一定要坚持下去，不要受周遭环境的影响，一定要坚定你的这个心，好好的来跟随我们这个主，因为上帝要使用我们每一个人。保罗的坚定，教会一间一间的建立，信徒被坚固起来了。所以我们做传道的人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我很抱歉呢，在以前刚开始来到这个教会服侍的这个时候，有一段时间我的确是非常的软弱，非常软弱。我说主啊，人家当传道人，薪水很厚，而我在这里传道人，不但没有薪水，还要找钱来去什么这个就要付那个建堂的那个经费，哪有这样的传道人啊？哇，那时候我爸爸很怎么样，很抱怨我，因为我们这个什么呢？我们那个母会以前是台北母会，因为我们当时因为我们是财团法人嘛，财团法人，所以有很多的这个奉献，他必须要把他那个什么，我不知道怎么去讲那个东西哈。有人奉献，那必须要把他这个好像是要做什么东西，所以他给我们那个所得税的单子。18万，我爸爸一看，你有钱呢、你怎么老是说没有钱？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去讲这一些事情啊！我在那里哭了，说主啊，怎么有这种事？没有道理呀、真的没有道理。我明明没有领薪水，怎么还有18万的所得税？如果是你们会觉得怎么样，弟兄姐妹？莫名其妙，真的是太莫名其妙。因为我爸爸那时候需要用到钱，打电话。我需要用钱，寄多少钱啊？我说真的是寄不出，我孩子都养不起了呢。在这种情况之下，我还要找钱去付建堂的这个钱，像这一个情况之下，所以那时候有一段时间，我真的有点抱怨神。我离开上帝，离开教会半年左右的这个时间，还好上帝怜悯我，骑摩托车，嘣跌倒，神的第一句话告诉我：孩子，你跑得太快了。你知道他的一句话是什么呢？不是我骑摩托车跑得太快，而是因为我走在神的前面。你们可以明白吗？我明白了，我就告诉你，我要重新走。哈利路亚！真的不要效仿我那个样子，真的那时候的确太痛苦。要养2个孩子，要养老婆，还要养家，还要负担很多的这个东西，所以那时候真的非常消极。我几乎我告诉你，
我真的要得忧郁症那一段时间，真的要得忧郁症，真的很痛苦。感谢赞美神，还好主怜悯，阿们。现在已经学会了，我的秘诀是耶稣基督，靠着他，凡事都能，阿们。所以弟兄姐妹，为福音的缘故，真的我们有些时候要坚持，不要因为你遭遇了环境的跌倒，然后呢，一堆的人就跟着你一起。真的，我们求主今天是来帮助，受苦对我们是有益的，阿们。好，彼得前书4章，还有吗？好，我们一起来读。好，预备，请。亲爱的弟兄们，有火炼的试炼临到你们，不要以为奇怪，似乎是遭遇了非常的顺，倒要欢喜，因为你们是与基督一同受苦，使你们在他荣耀显现的时候，也可以欢喜。阿们。所以我们求主上帝把这祝福带进到我们中间，倒要欢喜，因为你们是与基督一同受苦，使你们在他荣耀显现的时候，也可以欢喜。我们不要看现今你面前的这些环境，我们要期待的是将来的荣耀。阿们。将来的荣耀。所以我们今天要兴旺福音，真的弟兄姐妹，这一件事情，你不要觉得说有这样的事吗？真的是这样。你看有很多上帝所使用的这个仆人，他们就好像一粒麦子种在地里面，就结出许多的子粒来。在中国大陆，我曾经还看过什么呢？弟兄姐妹，那个基督徒他为着福音的缘故，被逼迫到什么地步？他说从头上把人剥起来，有没有？那皮啊，从上面把它撕裂，从上把它撕裂。你们有没有看过这样残忍的事？你撕裂还好，你还要撒盐巴在他的这个身上，洒水在他的这个身上，这么可恶的这个事。但是这个弟兄，他仍然坚定，我要信耶稣，因为耶稣是真的。阿们。就因为他的信心，真的帮助了很多在中国大陆的教会的弟兄姐妹。真的，我们需要这样的信心。弟兄姐妹，让主的爱放在我们里面，不要为一点点的小事就离开神，一定要坚定，坚持下去，因为上帝要使用你，成为万人的祝福。阿们。哈利路亚！非常包容又归给主。阿们。来，最后一点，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起。你们作为基督。不是。第4点，行事与福音相称。好，我们来读腓立比书1章27节。腓立比书1章的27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起。只要你们行事为人与基督的福音相称，叫我们后来见你们或不在你们那里，可以听见你们的情况，知道你们同有一个心志，站立可闻，为所信的福音倾心努力。阿们。只要你们行事为人与基督的福音相称，这是一个很宝贵的这个事。所以我刚刚在前面讲，我们是一本活的这个圣经。但是今天我们基督徒看到了这个说，我们的行事跟福音是相悖的，有没有啊？做出一个反对的这个事。那以前我在这个花莲那边有一个福音队，那个福音队他们是到处去旁边排那个什么，就是跟我以前跟那个陈牧师也做的那个看板，摆在马路上。以前我跟陈牧师是一起同工的，在台北的这个时候，有人看到信耶稣得永生，那个有把它踢掉，有没有？不是信耶稣得永生，不至灭亡，他把那个补给它踢掉，这叫灭亡。这样，感谢特别是我们还是要忍耐下去，还继续踢了，我们把它捡起来。下一步还有人把它踢了，我们还是把它捡起来。感谢特别是，现在花莲有一个福音队。那我那时候我是跟随去了，就开了那个车子从那边经过，就有那个什么去了，你知道没有？那个福音队就走在我们前面，哇！我那时候好兴奋，说哇，在花莲也有这样的一批人啊，好兴奋的时候有没有？感谢上面是我那时候深受很大的这个经历。那谁知道下一步有人开着窗户，你知道他推什么东西的有没有？槟榔汁。我马上就把那个就打叉叉。哇，到了什么地方有没有？到了红绿灯的这个时候，基督徒，你看有没有传福音的？他的车子里面说信耶稣得永生，不至灭亡，红灯过去。
你让人的想法说的怎么样？哇，信耶稣的人真的不怕，因为信耶稣不自灭我们，所以红灯也都可以闯出去。见证，我们看到见证了没有？弟兄姐妹，你们可以明白我今天所讲的话吗？福音与我们的形式应该是相称的，应该是一样的。我们今天谈福音，我们的形式也应该是这样。哈利路亚！你不要讲一套做一套，我们基督徒不应该是这个样子。你看我们在这里敬拜上面，我们回到工作岗位上，你看有时候常常啊，在工作里面常常不务正业的是我们基督徒哎，是不是？有时候我们基督徒常常偷鸡摸狗。我曾经还听过啊，我有一个姐妹，我不讲她的名字，她说在工地里面工作，结果那个弟兄告诉她说：“哎呀，老板啊，你看到我们坐在这里，不要那么辛苦了，反正一天也是那笔钱。”后来那个姐妹告诉他说：“不，我们是基督徒，即使老板看不到，上帝看到了。”阿门。你看到没有，弟兄姐妹？我们很多的时候都是这样一个很不负责任的一个态度。那这样我们怎么传福音给人呢？人家一样工作给我们，我们基督徒既然做的比人家还要差，还要累，那我们怎样传福音给人家？这就是我们基督徒，我们一定要好好思考。阿门。真的。我们婚姻也是一样，我们的家庭，昨天真的求主怜悯了。我在这里聚会，突然家里有电话，一通打电话给我，那时候心里面就有点焦急，等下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因为我家火烧了。那个烧不是那个真的火的烧，人与人之间冒火出来的那个烧。昨天我就急忙回家，我就说发生了什么事？哇！我2个孩子在那里，为了食物，感谢赞美神啊！真的，我们求主上帝的歌爱恩待。后来我就带着我的孩子一起在主面前的聚会，我告诉他们说：“你知道吗？人家都知道我是牧师，结果我的孩子变成这个样子。哇！昨天我听说声音啊，很大声啊，几乎要把屋顶给掀掉了。好，那时候我就为了这件事情在这里求约定这个难过。但是感谢赞美神，所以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会忽略到这一点，我们忘记了我们是基督徒，所以我们有时候我们在我们的形式、我们的行为上，不会去留意，有没有啊？连我们的讲话有时候很随便，对不对？讲话一嘛就是那个三字经什么脏的这个东西，甚至基督徒很会说谎，有没有啊？真的求主怜悯啊！我们基督徒需要主来保守，我们是福音的管道。人家看的，人家听的不是你的话，如何的真？我们的主是怎么样活呢？但是人家看的是你的行为。我们一定要活出真实的基督，在我们生命之中要活出基督的样式。我们身体里面让人家闻到基督的馨香之气。阿门不阿门呢？哈利路亚！真的求主上帝恩待弟兄姐妹，基督徒不要太计较了。阿门。少了那10块，弟兄姐妹，前几天。有一个宅急便的送到我家，结果因为我乡下的这个老人家他们没有先付钱，叫我们付钱嘛，那他们没有告诉我们说有多少钱，结果那个宅急便的那个先生一来，哎呦，他算一算，他都还没有算，然后跟我讲说450块，啊450块，我说好了，那没关系，那我就，可是我那时候身上有500块，我就告诉他说我没有你的。他就找那个零钱，结果他那个零钱只有25块，就在那里摸来摸去，好，那我就跟他讲说，那没关系嘛，如果你身上没有那个钱，你下午再送到我这边来也都 OK。他好高兴，就开车就走了，就从那时候等到现在，那个50块都还没回到我身上。感谢赞美神，弟兄姐妹。我里面也不会为这个钱在那里计较，感谢上帝，哈利路亚。我们基督徒为什么为了那7小钱在那里跟人家计较？很多人说就是这个样子，我碰你呢，哇，就发火起来了，你对我对，好了，到最后其实是在说大家都不对。我们求主上帝恩待，我们的行事要以福音相称，要去用福音。现在人看的不是你今天基督徒多会敬拜赞美，多会祷告，要多会做什么事情。
他看的是你真的有没有把基督活出来的。哈利路亚！真的，我们的行事真的会影响到很多，影响到非常的这个多。我们今天求主能够把这样的恩放在我们心中里面。所以保罗他的行事非常的谨慎小心，因为他是教会的头，不是教会的领袖，带领整个会众，所以他的点点滴滴都看在这些跟随他的人的这一点中。阿们。如果他稍微有闪失，困难一来，跌倒在那个地方爬不起来，在那苦读高位不想，下面的那些人就不用讲了。我相信教会整个就溃散了。所以今天我们求主帮助，所以我们作为父母亲的，我们在家里面，现在我们要成为儿女的光，成为儿女的这一面。哈利路亚！因为我们的整个行为，我们的儿女都看在他们这一个原理，有样学样。所以我昨天我就跟我的孩子，两个孩子，我就说，孩子对不起。或许是我这个做爸爸的没有做好这个榜样，因为我曾在孩子的面前责骂过我的大哥，因为我大哥他头脑里面有那个他是低能的，他常常做人家反面的那个事，他一生气了之后就敲我家里的那个什么那个水储水的那个桶子，当当当当。然后我每天就听他这样，我真的有一点生气了，我还也那样可以没关系，半夜晚上。在那里讲话，哇，饶恕我，我真的没有办法忍耐，还是忍耐。过去，那第二天他做了更糟糕的那个事，你知道没有？我里头真的爆炸了，哇！我就骂，跑过来把那个声音真的村庄的人全部都听到。那个老师，哇，在我的孩子的面前，我也做了这种事情。后来我骂过我的这个哥哥之后，我其实里面是很伤，我真的没有做好这个见证的榜样。所以我就想到，今天我孩子之所以会有这样的一个现象，我不会怪罪他们，我只想到我过去所栽种的。弟兄姐妹，你种的是什么？收的是什么？是不是啊？如果我们说的是抱怨，是苦毒跟厌烦，弟兄姐妹，将来我们也要收这些东西。求主保守我们的这个心里面，基督徒行事为人要以福音相称。我们是谁？我们是主在地上的见证，我们是主的代表。阿门，阿门。对，我们一定要把基督代表的正确，代表对，不然的话，我们所做的福音全部是枉然的。这样可以明白吗？所以我们要看见教会真的要兴旺。感谢主，我们基督徒生命里头要有那个什么呢？那种吸引的力量。就好像磁铁一样，经过铁，整个都会吸引。那我们所有世上的这个人，他们生命里面有那个铁的成分，就是灵啊。这样可以明白吗？感谢赞美神，我们这个有主生命的这个人，那个灵一经过他们，应该就会把他们吸到我们这里来，吸到我们这里来。感谢赞美主。所以弟兄姐妹，我觉得我们基督徒在这件事情，我们求神给我们恩典，行事。以福音相称，行事以福音相称。阿门。告诉你旁边的，我们一起这么做吧。我们一起这么做吧。好的，大家，感谢主。因为时间上的关系，传道就不再讲了啊。我们就一起在神面前来低头祷告，我们一起在神面前来低头祷告。好，我们就一起来一起来祷告。我们刚刚领受了什么？好不好？我们就一起用祷告来去回应我们这个主。希望回应不是一个人的这个事，而是整个属神儿女的这个事。所以我们今天我们刚刚从分享当中里面，我们分享这4点当中包括前面祷告。靠圣灵，然后金钱上这个改善，这都是以福音、兴旺福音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要素。所以我们基督徒如愿意这么去做，教会必然要兴旺，而且我们要看见神要将得救的人加给我们。好吧，我们就一起在神面前来为证。刚刚你说的道，奉为我们的祷告，我们同时在神面前来开口。
在地上一面，成为兴旺福音的这个器皿的弟兄姐妹，将你的这个双手就放在你的胸口。父神，我们要来赞美你，我们谢谢你的恩引导我们。本来我们是该死该灭亡的，我们是不配进入主你的国，也不配拥有神那属天的各式各样的恩惠跟福气。然而主，你今天愿意为着我们降世为人，并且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流出你的宝血来洗净我们的这个重罪。哇，我们实在是说，我们心中里面感恩不尽。主，我们求你现在就来施恩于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领受的这个恩，愿这个恩典不停留在我们生命之中，不停止在我们生命之中，要让这个生命继续的延伸出去。哇，求你赐福我在座的所有的弟兄姐妹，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成为你祝福的管子。主啊，我们无论走到哪里，哇，愿带下那福音的这个祝福，主来引导那些人们在罪恶之中、迷失当中，那些不认识你、那些被罪恶所蒙蔽的这个人，引导主你的国度来。哇，求你把这样属天的智慧跟聪明能力放在我们每个人的里面来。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不但是如此，让我们就像一本活的圣经一样，能听我们的口，并且也看见我们实际能够把圣经行在我们生活里面，让人知道我们所信的神是那位又真又活的这个主。神啊，我们把这一切都带到主你世人的座前。主啊，我赞美你，因为现今你是末后的这个时代，恳求主你还在我们里面来工作，恳求我的主把这爱主、把这爱灵魂的这个心放在我们的里面。我们不再贪图这个世界的安逸，我要恳求主上帝施恩。你告诉我们说，你们要去10万民做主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行。主啊，我愿意，我的弟兄姐妹也愿意。主啊，我赞美你，我求主上帝就来成就、成全，让这话能够行在我们实际的生活中。耶稣，我们就在面前来献上我们的感恩，颂赞都归给你，颂赞都归给你，颂赞都归给你。哈利路亚，赞美主。我们以上做的祷告，愿主来悦纳，也求主上帝继续用你的话来勉励、来建设、来供应我们，来帮助我们，提升我们的领域在基督里面。耶稣，谢谢您，我们赞美你，垂听我们在此处为的祷告，感谢的是奉主耶稣的名祈求，阿门。最后我们拍掌保荣耀。但是我们却很难行得出来哈，因为有时候碍于一些的事物，